想象一下这个画面哦，你感冒已经3个礼拜了，刚开始那种发烧啊、流鼻水那些症状早就退了，但就是有一个东西死缠着你不放，就是咳嗽，哎，这个在诊间真的超常见的。对吧？而且你是咳到肋骨发痛，然后晚上根本没办法睡觉，你受不了跑去诊所吞了一包又一包的抗生素，甚至去医院照了胸部 X 光，结果医生看着片子跟你说，你的肺部非常干净，看起来一点问题也没有。听到这句话，真的会蛮无奈的。超崩溃的啊！但你走出诊间，冷风一吹，你又忍不住弯下腰，剧烈地咳了起来。在这种时候，那张象征着现代医学精准度的 X 光片，对你来说其实一点帮助也没有，因为你的痛苦是真实的，但仪器却告诉你你没病。没错，这种在临床上找不到明确的局部病灶，但是患者自己却极度不舒服的状态，常常会让单纯依赖影像或是数据的现代医学陷入一种诊断的死胡同。真的。对，当我们一直盯着肺这个单一器官，却找不到答案的时候，其实就意味着我们必须把镜头拉远，切换一个完全不同的视角了。而这正是我们今天这趟为你量身打造的深度探讨要来解开的谜题。看着你传给我们的这叠厚厚的资料，特别是那个著名中医专家黄教授关于如何活用柴胡剂治疗呼吸道疾病的临床笔记跟文献，我们发现了一个非常迷人的切入点。非常精彩的资料。对，所以今天我们不只要带你解码这些传承了2000多年的古老经方，更要看看古人到底是如何跳脱治咳嗽只能医肺的这个框架，透过调整我们全身的体质，来解决那些连现代医学都觉得很棘手的顽固呼吸道问题。其实，在梳理这些资料的过程中，最让我感到震撼的是，古人虽然没有显微镜，也没有什么核磁共振，但他们对于人体各个系统之间是如何互相联动的，却有一套极度精密而且高度敏锐的观察。没错，他们早就发现呼吸道的问题从来就不是呼吸道自己的问题。对，这点在资料里真的特别明显。不过，在我们讨论到底要开什么药啊，怎么止咳平喘之前，黄教授的笔记里反复强调了一个大前提，就是中医是治人的，不是单纯治病的。是的，这个观念很重要。好，那我们来拆解一下这个概念。所以我们必须先搞清楚，到底什么样的人适合使用资料里不断出现的核心处方，也就是所谓的柴胡剂。要回答这个问题，我们得回到东汉时期，看看医圣张仲景留下来的8字真言。哦，哪8个字？他在《伤寒论》里明确指出，要使用柴胡剂，这个人必须具备一个核心特征，叫做往来寒热，胸胁苦满。往来寒热，胸胁苦满。对，只要符合这个特征，我们就可以称这个人为柴胡体质。等一下，让我停在这里确认一下。字面上看，往来寒热不就是一阵子发冷，一阵子发热吗？这听起来比较像是在描述疟疾，或者是某种严重的病毒感染正在发烧退烧的过程吧？这跟一个人的体质有什么关系？如果只停留在表面字义，确实会像你这样误解。但黄教授在文献中把这4个字做了一个极为精辟的现代医学转译。怎么说？他指出，往来寒热在这里指的并不是单纯的体温上下波动，而是一种神经与免疫系统处于高度过敏的状态。你的意思是像对尘螨或是花生过敏那种状态吗？范围比那个还要广泛得多哦。资料里记录了这些柴胡体质患者，他们是对整个环境的微小变化极度敏感。整个环境？对，比如说有的人对气压非常敏感，只要快下雨了，气压一改变，他的气喘马上就发作，胸口闷得喘不过气。哇，人体天气预报机耶！没错，有的人是对温差敏感，甚至对特定的气味、周遭的噪音，或是吃下去的食物的寒热属性，都会产生剧烈的生理反应。这么夸张？对，所以黄教授认为，这种全方位、过度放大的敏感反应，才是古人说的往来寒热的真正意涵。哇，这样解释就完全听得懂了。所以这根本不是体温的问题，而是这个人的生理警报系统设定的太敏锐了。
完全正确。这让我想到，如果把人体比喻成一台有防盗系统的车子，一般人的防盗器可能要有人真的砸破车窗才会响，但柴胡体质的人，他们的防盗器是只要有一片树叶掉在引擎盖上，它就会在半夜狂叫个不停，搞得整个社区都不得安宁。好，这个比喻非常传神。他们自律神经系统的阈值太低了，一点风吹草动就如临大敌。对啊，而这八字真言的后半段，也就是凶邪苦满，其实就是这台车子警报大作时身体最直接的具体表现。但这里我又卡住了啊，胸口闷，肋骨两侧觉得不舒服，这听起来完全是病人自己的主观感受啊。很多人都会这样想。对啊，如果今天遇到一个比较能忍痛的病人，或者他不擅长表达，医生要怎么客观判断这台车的警报器坏了？总不能完全依赖病人说我觉得胸口闷闷的就下诊断吧。这就是中医在诊断上非常客观而且科学的地方了。胸胁苦满不只是一种主观的自觉症状，它更是一个明确的他觉症状。他觉症状，意思是医生看得出来？医生是可以透过触诊实实在在的摸出来的。文献中黄教授分享了一个非常典型的女性病患案例，正好能回答这个疑惑。这位女患者遇到了什么状况？这位患者来看诊的时候，主诉是长期的咳嗽和气喘，但仔细一问，发现她同时还患有严重的肠燥症。肠燥症？对，只要一紧张就会腹痛拉肚子。除此之外，她有乳房纤维囊肿的病史。等一下，咳嗽气喘是呼吸胸腔科，然后肠燥症是肠胃科，乳房纤维囊肿是妇产科或一般外科。如果他去现代的医院，他得挂3个完全不同的门诊呢，然后拿3种不同机制的药。没错，但在黄教授的眼中，这些全都是同一件事。都是同一件事。对，也就是你刚刚说的，那台车的防盗系统处于过度紧绷的状态。哇，当黄教授让这位患者躺下，用手去按压他的上腹部以及两侧肋骨下方，也就是中医说的胸胁部位时，医生的手能明显感觉到肌肉有一股强烈的抵触感与僵硬感，同时患者也会感到明显的压痛。所以这不是他幻想出来的闷，而是他的肌肉因为神经长期处于备战状态，已经紧绷到像一块铁板一样，连医生的手按下去都会被弹开。完全正确，这就是客观存在的胸胁苦满。因为找到了这个核心的体征，黄教授确认他是标准的柴胡体质。那他开了什么药？他根本没有开任何针对肺部的单纯止咳药，他开出的是以小柴胡汤为基础，合并了能放松神经的四逆散以及半夏厚朴汤。结果呢？结果病患服药后，不仅整体的紧绷感消失了，在2个月内，连最顽固的咳嗽都完全康复。真正有趣的地方来了，没有针对气管下药，却治好了咳嗽。既然我们现在懂得怎么透过这8个字辨识出这种神经高度紧绷的柴胡体质，那么我们回到一开始的那个情景，当这种体质的人真的感冒了，甚至引发了支气管炎，古人是怎么精准打击症状的？我在你提供的文献里看到一段完全颠覆我常识的内容。你是指关于张仲景在《伤寒论》里其实最广泛使用的方剂是什么的那一段讨论吗？对，因为如果我们看古装剧，或是稍微听过一点中医名词的人，都会觉得桂枝汤是天下第一方嘛，感冒就是要喝桂枝汤。其实这是一个蛮常见的误解。对啊，但黄教授在文献里特别点出，张仲景当年面对外感疾病时，最常拿出来用的王牌其实是小柴胡汤。特别是当现代医学的抗生素都束手无策的时候，这帖古方居然能发挥奇效。你可以带我们看看资料里提到的那个秋季感冒的具体案例吗？好的，这个案例非常典型，就是我们节目一开始描绘的情境。这位患者在秋天得了一场感冒，感冒的急性期过了之后，就开始无止境的咳嗽，而且不断咳出白色的痰。就是那种咳到心累的状态。对，因为是呼吸道感染，他很自然的去看了西医，吃了一整段疗程的抗生素，想要把细菌杀光。但结果是抗生素吃完了，咳嗽一点都没有减轻。这就是最让人崩溃的地方啊！细菌明明都死光了，X 光也照不出肺源，那到底为什么还要咳？
总有一个物理原因在刺激气管吧？关键就在这里。既然细菌已经没了，那就代表咳嗽的根本原因已经不再是外来的感染，而是呼吸道本身的过度敏感与痉挛没有解除。也就是警报器还在响。没错，那些不断产生的白痰，其实是身体因为神经失调而异常分泌的组织液。这时候，黄教授依照张仲景的经验，开了小柴胡汤，并且在里面加上了2味非常关键的药。哪2味？一个是五味子，另一个是干姜，就解决了问题。等等，如果抗生素这种强势的化学武器都没用，加减五味子和干姜能做什么？这背后的机制到底是什么？是背后的药理机制非常巧妙。小柴胡汤本身负责关闭过度敏感的警报器，让整体免疫系统冷静下来，而加入的五味子在中医里具有强大的收敛作用。收敛。对，如果用现代医学的眼光来看，它能直接安抚并放松过度活跃的呼吸道平滑肌，阻止气管继续痉挛。哇，那干姜呢？听起来像是在厨房里煮汤用的香料啊。哈哈，可别小看干姜，患者不是一直咳出白色的痰吗？这在中医称为寒饮。干姜的作用是温化肺部的微环境。温化微环境。你可以想象，气管里面原本又湿又冷，不断凝结出水汽，也就是那些白痰。干姜进去之后，就像是在气管里开了暖气，改变了局部的气候，直接切断了身体持续制造黏液的物理机制。我懂了，这根本不是在杀菌，而是在改变战场的地形和气候啊！只要气管平滑肌放松了，内部的微环境变温暖干燥了，咳嗽自然就停了。这思路真的太聪明了。不仅如此哦，黄教授在笔记中还提出了一个非常重要的警告。什么警告？他观察到很多感冒后出现的这种无底洞咳嗽，也就是咳了1-2个月都不好的情况，其实往往是隐匿性哮喘的先兆，或者是慢性支气管炎正在悄悄发作。隐匿性哮喘，这听起来很危险诶，就像是潜伏在水面下的冰山，你以为只是咳嗽，其实气管已经在产生哮喘级别的病变了。没错，所以面对这种状况，黄教授提荐使用小柴胡汤加上半夏厚朴汤，这在临床上被简称为柴朴汤。柴朴汤。对，这个组合能够同时解除神经的紧绷和呼吸道的痉挛，而且这绝对不是什么老中医关在房间里自己的幻想哦。对，我看到资料里提到一个让我非常惊讶的现代医学印证。是的，黄教授特别提到，在日本，这个柴朴汤的配方早已经被高度科学化，做成了标准的现代成药了。真的假的？日本人已经做成成药了？对啊，日本的医生经常把这个古方用来对付感冒后的顽固性咳嗽和初期哮喘，而且临床数据显示，它的效果比传统中医爱用的那种单纯止咳的止嗽散要好上不知道多少倍。哇！当我们还在怀疑古人留下来的方子到底科不科学的时候，别人早就把它做成标准化成药，悄悄融入现代的常规治疗中了。确实是这样。不过，如果说小柴胡汤就是对付这种恼人的长期咳嗽，那我接下来看到的这段文献就真的让我下巴都要掉下来了。哦，是哪一段？就是当面对更剧烈、更致命的支气管哮喘，也就是气喘大发作的时候，文献在这里展现了一个令人意想不到的跨气管治疗逻辑。为了治肺，居然要先去治肠胃，这到底是怎么回事？这可以说是整份资料中最精彩，也最展现中医系统性思维的精华所在了。真的，快跟我说说。我们现代人通常认为气喘发作就是气管急速收缩，肺部吸不到空气嘛，所以标准动作就是赶快喷支气管扩张剂。但黄教授在临床上发现，有一大批严重的气喘患者，他们其实存在着标准的大柴胡汤症。大柴胡汤跟刚刚说的小柴胡汤只有一字之差，适用的人有什么决定性的不同吗？小柴胡汤的患者往往是神经上的紧绷，但大柴胡汤的患者，他们的身体里存在着实实在在的物理性阻塞。物理性阻塞。对，资料里生动地描述了这类气喘患者的特征。当医生去按压他们的上腹部，会发现那里不仅仅是紧绷，而是整个绷硬起来的，两侧肋骨下方甚至硬到完全不让医生碰。痛到不给碰，
那他们的消化系统绝对出了大问题吧？确实如此，这类患者有一个非常致命的恶性循环。最关键的就是，他们只要一吃东西，肚子就严重胀气，然后呢？然后只要一腹胀，气喘就立刻发作。仔细一问，这些人几乎都有严重的便秘，大便干硬结块，肠道里累积了大量的废物和气体。所以这究竟代表什么？你说一个气喘发作，正在努力吸气，快要窒息的人，中医医生去检查他的时候，关注的重点居然是他有没有便秘和胀气，这听起来太扯了吧？听起来很不可思议的吧？对啊，肠道在肚子里，肺在胸腔里，这两者之间到底有什么物理关联？这就像人体是一个压力锅，没错，因为下方的肠胃塞满了，不管是大便干结还是胀气，压力无处释放，只好往上冲，最后导致上面的气管痉挛发作。难怪单纯吃肺没有用。你这个压力锅的比喻真的非常精准。在解剖学和生理学上，这其实有着非常精密且直接的联动机制，那就是我们的迷走神经。迷走神经，对，迷走神经从大脑延伸下来，它同时支配着我们的呼吸道和肠胃道。当一个人的肠胃道因为严重的便秘和大量胀气被撑到极限而产生剧烈的物理刺激时，这个异常的求救讯号会沿着迷走神经往上狂飙，传导到大脑。大脑受到讯号就乱了套，连带诱发了同样由迷走神经控制的气管发生痉挛。加上刚刚说的物理空间压迫，横膈膜被往上推，肺根本张不开。完全正确。所以这个时候，黄教授使用大柴胡汤的目的根本不是为了止咳。大柴胡汤里面有大黄、枳实这类极具破坏力的通便药。通便药拿来治气喘。对，它的作用就是像一枚深水炸弹一样，强力疏通肠胃，强迫打开压力锅底下排气阀。只要底下的大便和胀气一通，腹腔压力瞬间释放，横膈膜下降，上面的气喘自然不药而愈。这就是中医常说的釜底抽薪。这逻辑真的太美了。但每个人的气喘症状都不一样，这个处方能客制化吗？当然可以，而且必须跟着变化。这正是中医辨证论治最迷人的地方。黄教授在文献里给出了非常明确的加减法则。如果气喘患者吐出来的是黄色的浓痰，这代表体内有热在煎熬体液，那他就会在大柴胡汤里加入黄连。黄连降火气。对，局部清热消炎。但如果患者没有痰，但看起来脸色惨白，嘴唇冷冰冰的呢？对呀，那怎么办？嘴唇发凉，这通常意味着体内有慢性的淤血，微循环发生了严重的障碍。这时候，黄教授就会用大柴胡汤加上另一个有名的活血化瘀方子，叫做桂枝茯苓丸，透过改善微循环，让组织重新获得氧气。这真的是见招拆招。好，我们现在已经把神经敏感的防盗器给关了，也就是小柴胡汤，也把肠胃塞住的压力锅给排气了，也就是大柴胡汤。气管痉挛的问题解决了，但在这些资料的最后，我注意到还有一个大魔王。最后一关了。不管是支气管炎还是气喘病患，在痉挛缓和之后，通常还要面对一个极度痛苦的挑战，就是那种卡在气管深处，咳也咳不出来的顽固痰液。对，那个真的非常折磨人。就是那种你感觉有一坨东西卡在喉咙深处，你咳得脸红脖子粗，眼泪都飙出来了，它就是死死粘在那边。那在2000年前的古方里，有什么法宝可以对付这种物理性的粘液障碍吗？黄教授在资料的最后特别介绍了一个同样来自《金匮要略》的神奇小方子，这个方子叫做排蒙散。在治疗呼吸道时，我们也常叫它排痰散。它是一个极简主义的完美体现。怎么说？因为它总共只有3味药。2000年前的处方居然只有3味药，这3味药是什么？就是止食或者用止咳，然后芍药，还有桔梗，就这3个。就这样？对，你千万别因为它简单就小看它。黄教授在临床上对它的评价极高，甚至把它称作是中医界的木薯坦。木薯坦，那可是现代医学非常主流、非常强效的化痰西药哎。这3味植物凭什么能有这种等级的物理效果？关键就在于这3味药组合在一起时，产生了极度巧妙的双重物理机制。首先是桔梗，
它的主要任务是稀释痰液。稀释痰液，对，它能让原本浓稠、死死附着在气管壁上的痰水分增加，变得比较稀，比较容易滑动。可是如果气管的通道还是处于紧绷狭窄的状态，就算痰变稀了，病人一样咳不出来吧？没错，这就是另外2味药，也就是枳实加上芍药必须出场的原因。根据资料里的药理分析，枳实与芍药这个组合能够非常有效地舒张支气管的平滑肌。哇，我懂了，这简直是天才般的设计。桔梗负责改变痰的物理性质，把它变稀，而枳实和芍药则是去把原本紧缩的气管通道给彻底打开，放松肌肉，等于是先把地板弄滑，然后再把大门打开。解释得太完美了，这就是为什么黄教授特别强调，这个处方对于那些咳不出痰、需要别人反复大力拍背的痛苦患者效果最为显著。它不依赖患者去硬咳，而是让痰液自然排出。经过今天这趟资料探索之旅，我真的是大开眼界。我们从8字真言看懂了身体的过敏警报器，也就是柴胡体质，学会了在抗生素失效时小柴胡汤的变形应用，甚至发现了气喘与肠胃胀气直接的压力锅效应。真的是一套非常完整的系统。对啊，最后还拿到了一贴2000年前的化痰神方。下次当你或家人遇到换季咳嗽、气喘发作时，你或许会停下来想一想，这究竟是单纯的肺部问题，还是整个身体的警报系统与消化系统在向你求救？确实如此，而且这也带出了一个非常值得我们在最后深思的问题。什么问题？你想哦，2000多年前的古人没有听诊器，没有 X 光，却能敏锐地观察到环境气压的变化，与肠胃的物理阻塞会直接引发呼吸道的痉挛。真的非常不可思议。对，这不禁让我们反思，在现代医学不断将人体切分成各个独立科别的今天，那些古老文献中尚未被完全解码的这种跨器官联动效应，是不是正好隐藏着解决现代各种文明病与过敏症的终极钥匙呢？